关于房地产，有句老话叫做"房地产是货币的蓄水池"，这句话只说对了一半，因为蓄水池或者说高房价是结果而不是起因。这句话的前半句应当是"房地产是中国过去30年的印钞机"，这才是过去3轮经济增速下滑时都把房地产拿出来拉动经济的根本原因，才是中房美股的真正含义。可能这与你的认知严重不符，别急，我们来看看在中国钱是怎么印出来的。我们都知道，央行有个操作叫降准，准指的是存款准备金率。比方说，这个存款准备金率是20%，那你存1000块钱到 A 银行里，A 银行需要上缴200块钱给央行，剩下的800块钱可以拿去放贷。这个200块钱就是存款准备金。许许多多存款客户的钱汇聚成了一个存款准备金的池子，让来取钱的客户有钱可取。如果没有这个步骤，所有存款都拿出去放贷，当客户来银行取钱的时候，就会发现银行一分钱存款也没有，就会发生挤兑甚至破产。所以，存款准备金是一种风险防范制度，是央行为商业银行设置的底线，因此央行也被称为央妈。那这个制度和印钱有什么关系呢？回到最初的模型里，你存了1000块钱在银行，银行上交了200块钱，还剩下800块钱，银行把这800块钱放贷给你朋友，你朋友拿着800块钱在闲鱼上买了张二手显卡，二手显卡的卖家赚了800块钱之后，也把钱存进了银行。这时候，银行体系内总共有1800元，怎么样？是不是社会上突然多了800块钱？别急。这个循环还没结束，存进来的800块钱有160上交给央行，剩下640块钱又可以贷出去消费，然后存款。如此循环往复多次之后，银行体系内的钱乃到5000元，这5000元就是社会上总的货币量，叫做派生货币，都是从你最初存进去的1000块钱印出来的货币。你存进去的真钱叫做基础货币，当然这是最简化的解释，具体情况还要考虑到超额准备金率等因素的影响。但这个简化的模型已经足够让你理解货币生成的原理，派生货币除以基础货币就是货币乘数，用以衡量社会总货币在基础货币之上增发的程度。2023年5月，我国的货币乘数是8.19，这意味着社会上所有的钱中只有12%是基础货币，也就是俗称的真钱。我们在银行卡、余额宝、微信中的存款，将近90%都不是真正的钱，而是通过信贷派生出来的信用货币。信贷就是当今中国印钱的手段。那么，什么东西的信贷扩张最厉害呢？房地产。1998年，亚洲金融危机袭来之时，98房改让商品房和房贷登上历史舞台，房地产正式加入信贷扩张的游戏。由于中国人安居乐业的传统，房子是最刚需的商品，房贷和将土地未来收益折现到当前的土地出让收入一样，通过信用将一个人未来30年的收入一次性折现。这种派生货币的能力让其他任何商品望尘莫及。再加上房价能够带动土地价格上升，提高地方政府财政收入和城投债抵押额度，这三点决定了房地产在中国是印钞机的最佳选择，成为经营城市最重要的资金来源。2008年金融海啸冲击下，房地产成为带动中国经济的引擎，同时开始了野蛮生长。2008年9到12月，央行连续5次降息，累计降息 2.16%， 购房资金成本大幅下降。2008年9月，西安打响救市第一枪，随后南京等一二线城市接连发布救市政策，二套按照首套处理，购房直接落户，购房税费优惠，量价齐跌了1年的中国楼市，在最宽松的政策环境下触底暴涨。2008年11月5日，4万亿刺激计划出台，其中影响最大的一条政策是解除商业银行的放款规模限制。央行随即宣布，在2009年把银行放款目标提高1倍，从4.7万亿提高到10万亿。商业银行迅速做出反应，仅在2009年1季度，放款总额就达到了4.7万亿，其中四大行发放了3.43万亿的贷款。2009年一个季度的贷款规模就超过金融危机前2007年一年的水平。信贷通过房地产整合了人、地、钱三个要素，将群众未来30年的收入，将土地未来40或者70年的价值变现到当下。中国迎来了资本爆炸，从房地产放大的货币传导到建材、施工等行业，这些行业的从业者出去消费，将货币再次传递给衣食住行各个行业。来自未来的货币如滔滔江水冲进经济的每个角落，带动了中国经济的回升。但问题出在这之后，当人们都有了钱后该干嘛呢？买房。
为什么过去20年中国老百姓一有钱总想着买房，不仅仅是因为安居乐业的传统观念，最根本的原因是中国的资本市场建立晚，股市不成熟不完善，老百姓缺乏可靠的回报高的投资渠道，房子是许多老百姓唯一的投资渠道，手上有了钱的刚需要买房，想投资升值的有钱人也去买房，货币最终回流到了房地产，使其成为最简单粗暴的财富密码，货币的蓄水池形成了，暴涨的房价成为货币爆炸的具象化体现，最严重的贫富分化就这样产生了。房地产不仅能催生天量的信贷，房价暴涨让楼市本身成为中国真正的股市，每个打工人的收入分配原则是按劳分配，但这部分收入只占社会财富很小的一部分，绝大多数的社会财富在过去20年里是按房分配的。2008到2009年，海量货币流入楼市，一二线城市的房价翻倍，持有房产的数量就是持股数量。那些在北京、上海拥有很多套房产的土著，什么也没做，一觉醒来就成为了千万甚至亿万富翁。房产数量被动成为了财富分配的标准。那些在房价暴涨中上车的人，不管有意还是无意，都抓住了货币爆炸的机会，让自己手中拥有了更多货币。直白点说，就是拥有了更多的钱，并且随着购房者的不断涌入，房子在制造更多的货币，房价在吸纳更多的货币，有房者手中的货币量在暴涨，房地产就这样成为了中国在金融海啸之后的造富神话。那些没有在2008年、2016年买房的人，实际上是没有抓住中国货币爆炸的机会。当别人手中的钱在爆炸时，这些人手中的钱实际上在缩水，升值加薪的速度远远比不上货币爆炸的速度。这就是21世纪前20年越等越买不起房的核心原理。一个人的成功离不开个人的努力，更要看时代的进程。由于房子在2008年之后成为印钞机和金融资产，房地产和银行这两个离钱近的行业，薪资远超社会平均水平，买一套好房子进入房地产业和银行成为过去10多年选择大于努力的最好印证。但狂奔的房价从此也造就了隐患，在房地产的狂欢中，很少有人意识到这种经济增长模式不可持续，房地产成为信贷扩张的绝对主力，成为中国经济的印钞机，天量的货币流动到各行各业，促进消费和投资，上涨的土地收入让地方政府得以投资基建和补贴企业，房地产就这样在20多年里带动中国经济的增长。我知道你看到这肯定会说，那现在 M2 增量这么高，也没见房价上涨，也没见经济好转，印出来的钱都在金融系统里空转。别急，这期视频就是通过回溯过去来解释这个问题，为什么2008年、2016年、2020年房地产都是印钞机带动了经济增长，但是2023年不可以。我将在视频的结尾回答这个问题，让我们继续跟随时间的脉络，看看40000亿房地产城投债到底如何交织，产生了哪些正面和负面的影响，又如何造就了今天的局面。2008年全球金融危机爆发，中国政府为刺激经济快速复苏推出了40000亿投资计划。这个计划从发布的2008年11月持续到2010年底，其中 1.18 万亿由中央投资，剩下 2.82 万亿由地方政府负责。在2008年投资5200亿，2009年和2010年分别投资 1.15 万亿。但是2008年地方政府在中央转移支付 2.29 万亿后勉强达成收支平衡，仅结余 1597.87 亿元，让地方政府在2009和2010两年增加 1.15 万亿投资，仅靠现有的收入来源显然不可能，必须增加融资手段。但在旧预算法、担保法、贷款通则等的约束下，地方政府无法直接借贷融资。于是2009年3月，央行和银监会联合发布关于进一步加强信贷结构调整，促进国民经济平稳较快发展的指导意见，支持地方政府通过设立投融资平台进行融资，给城投债解禁。四万亿解除商业银行的贷款规模限制之后，商业银行纷纷表示支持国家和地方的项目建设，地方政府投融资平台迎来了宽松的监管环境，城投债呈现爆发式增长。2008到2009年，城投债发行规模从572亿元增长至 2207.8 亿元，同比增长 2.86 倍。金融海啸率先冲垮了中国外贸，而外贸的重镇就是东南沿海，而中西部地区所受
受影响相对有限，中西部地区利用中央经济刺激的大环境，试图实现对东部地区的弯道赶超。中西部虽然城投债体量远小于东部地区，但中部城投债金额增长达 1228%， 由2008年仅两只城投债暴涨至2009年的38只城投债。从金额上看，东部地区城投债占比约60%，一方面是东部地区经济强劲，不怕还不上钱，更容易在发改委通过审批，中西部更难过审，所以占总体比例小；另一方面是中国外贸持续一年的衰退，对东部地区影响实在太大，要赢得政治锦标赛就必须多发债刺激经济。给你三秒钟猜猜2009年发债最多的省份是谁。一、二、三，江苏。按照4万亿的规划，暴涨的城投债大多用于基建项目的投资建设，1万亿用于汶川地震灾后重建，1.8万亿用于铁路、公路、机场、城市电网等重大基础设施建设，3700亿用于农村民生工程和农村基础设施，2800亿用于保障性安居工程，3500亿用于生态环境投资，1600亿用于自主创新结构调整，400亿用于医疗卫生文化教育事业。2009年全国两会期间，国务院对四万亿结构进行调整，从重大基础设施建设中拿出3000亿，生态环境投资中拿出1400亿，增加到保障性安居工程、自主创新和医疗卫生文化事业三个项目上，但总体结构上仍然是基建占了大头。以高铁为代表的大型基建迎来爆发，2008年全国高铁总里程仅有600公里，2009年来到2000公里，2010年翻倍至5000公里。2009年12月26日，世界上一次建成最长、时速最快的高速铁路武广高铁开通运营，1069公里的距离由过去的运行将近11个小时缩短到3小时。急速发展的高铁等基建项目将货币源源不断地传导到企业和工人手中，引导经济的复苏。基建对物流效率的提升和通信基建的普及，为几年后电子商务的爆发打下了基础。高铁、新农村建设等基建项目直接拉动了重工业的回升，重工业增加值增速从2008年10月的 3.4% 一路飙升至2009年10月的 18.1%。 急速扩张的基建需求在短时间内消化了以钢铁、水泥为代表的重工业的产能过剩，记住是短期内，这里埋个2016年的故事的伏笔。农村的危房改建、路网电网建设为汽车下乡和家电下乡打下基础。2008年12月31日，国务院发布关于搞活流通、扩大消费的意见，宣布将家电下乡工作从12个省推广到全国。在此之前，家电下乡工作在内蒙古、辽宁等12个省试点，非城镇户口的居民购买彩电、冰箱、移动电话、洗衣机四类产品，可按照售价的 13% 给予补贴，最高补贴上限为电视2000元、冰箱2500元、移动电话2000元、与洗衣机1000元。你可能会问，为什么是 13%？ 家电下乡最早的试点是2007年12月在山东、四川、河南三省进行的，财政补贴按照出口退税率的标准制定。从2004年1月1日起，中国有5档出口退税率， 13% 是第二档。出口退税就是把要出口的货物在国内缴纳的税款全部或者部分退还给出口企业的一种补贴政策，企业有了这部分补贴就少了一部分成本，可以将价格压低，在国外市场更有竞争力，那么相对的国外消费者就买到了更便宜的中国商品，所以出口退税也被人解读为补贴外国消费者。所以家电下乡的本质就是金融危机期间外需剧烈下降，这部分外国消费者的钱赚不到，那就把补贴外国消费者的钱拿来补贴国内农民，下降的外需由内需顶上。从2009年2月1日起的全国性家电下乡中增加了4种商品：摩托车、电脑、热水器、空调。国家同步推出家电下乡信息管理系统来规范商家和售后管理，让家电下乡成为全球第一个以信息化推进的财政政策。仅2008年一年就财政补贴104亿，拉动9200亿消费，是真正的百亿补贴。到2009年2月1日，全国推行家电下乡时，由于外贸衰退、城市饱和，空调销售量连跌9个月，冰箱8个月，洗衣机2个月。在强有力的财政刺激下，家电行业的过剩产能被迅速消化，销售业绩迎来爆发式增长。2009到2010
2010年空调、冰箱、洗衣机、电视的内销复合增长率分别为 26.9%、 31.3%、 15.1% 和 45.3%。 截至2012年10月底，全国累计销售家电下乡产品2.83亿台，实现销售额6811亿。海尔集团、格力集团和海信集团位列家电下乡销售额前三，分别为211.1亿、150.4亿和146.5亿。和家电下乡一同拉动内需的还有汽车下乡。2009年3月，国务院发布汽车产业调整和振兴规划，宣布从2009年3月1日到12月31日开展汽车下乡工作，对排量1.3及以下的微型客车进行一次性补贴，中央补贴80%，地方补贴20%。2009年1季度，微型客车和微型卡车在刺激下，累计销售增长率分别为35%和28.7%。国内新车销量267.88万辆，超越美国，成为全球第一。五菱之光、东风小康走进千家万户，在多个省市脱销。据财政部统计，截至2009年12月底，全国已补贴下乡汽车、摩托车583万辆，补贴86.8亿元，其中汽车补贴167万辆，摩托车补贴416万辆。长安汽车总经理张宝林直言，农民五月才能拿到补贴，到年底政策就结束，实际上只执行了几个月时间，太短了，应该延长到3年。2010年1月26日，财政部等7部委宣布将汽车下乡延长1年。家电下乡和汽车下乡为中国在金融海啸期间消化产能、提振消费做出了重要贡献，农村或者说农民为中国对抗2008年金融海啸贡献了至关重要的力量。4万亿为代表的财政刺激政策，让中国在金融海啸期间保持经济增长和稳定的社会环境，为中国自加入 WTO 以来的一个夙愿提供了战略窗口期。这个夙愿就是中国资本扬帆出海。2010年3月28日，一个震撼世界的消息从伦敦传出，浙江吉利集团收购沃尔沃汽车100%的股权。一个仅成立13年、专注低端汽车生产、年收入仅约13亿美元的中国车企，居然收购了近百年历史、年收入106亿美元的欧洲车企。大多数人并不知道，中国农村小伙迎娶北欧公主的故事是2008年金融危机带来的机遇，亦是4万亿和汽车下乡政策促成的战果。1999年，沃尔沃汽车被沃尔沃集团出售给福特。经历911事件、阿富汗战争和伊拉克战争，油价居高不下，福特从2002年一路亏损到2006年。新 CEO 艾伦·穆拉利上台后，陆续将阿斯顿马丁、路虎、捷豹出售，换取母公司存续。然而2007年爆发的次贷危机一路演变为金融危机，萧条的美国汽车业接近腰斩的汽车销量，让福特在2008年宣布60亿美元出售沃尔沃。记住这个数字，6年前李书福就下定决心要收购沃尔沃，但后来的多次拜访都得到同一个答复，沃尔沃不卖。现在金融危机给了他实现愿望的机会，上海嘉定、大庆国资两家国有资本为吉利提供了40亿人民币，国开行、瑞典银行、欧洲投资银行分别借给吉利5亿美元，建行提供2亿美元贷款，临门一脚由福特提供，福特提供给吉利2亿美元票据来购买自己旗下的沃尔沃，既能让吉利凑够资金，又能让自己从中赚一笔利息钱，尽可能填平亏损。在2010年3月28日的签约仪式上，沃尔沃以18亿美元卖给吉利，仅为2008年报价的30%。几个月后，欧债危机进入深水区，欧元贬值，欧洲经济蒙上一层阴影。2010年8月，李书福再次杀价3亿美元，最终以15亿美元收购沃尔沃，仅为2008年报价的1/4。如愿以偿买到便宜资产，是2009年到2010年中国企业海外并购的特点。图上是2001年到2010年中国企业海外并购的金额和次数。2009年并购29起，却仅有192亿的金额，就是因为美、欧、日等发达国家经济衰退期间资产打折出售。过去中国企业海外并购困难，一大原因是高傲的外国资本出价极高，海外并购一直处于坐地起价的卖方市场。中国
民营企业更是处处碰壁。2008年全球金融危机，美欧日经济衰退，中国凭借4万亿和家电下乡、汽车下乡等财政刺激政策提供了充足的内需，让中国企业避免成为沃尔沃那样低价抛售的猎物。泛滥的信贷和城投债的解禁，让国有资本为企业提供弹药，中国企业成为当时世界上手中钱最多的企业之一，得以在世界市场上成为猎人。同时自2009年起，世界各大出口国都在进行贸易保护，对竞争国家的商品加征关税，让本国商品提高价格优势，在不断萎缩的内需市场中进行存量厮杀。2009年5月18日，商务部发文号召中国企业抓住机遇走出去。美国自2009年9月宣布对中国多个领域加征关税，最高达 438%。 中国企业出海并购，能够在被并购企业所在地进行生产，对美国的贸易保护政策实现突围。国有资本收购海外能源企业、矿山、港口，为中国经济的国家安全和全球化打开通路。更重要的是，海外并购让中国企业得以吸收国外的先进技术和公司治理经验。例如吉利对沃尔沃的完全收购，让吉利获得了沃尔沃的10963项专利、10个可持续发展的产品平台、2大整车厂、约56万辆车的生产基地、1家发动机公司、3家零件公司、3800多名科研人员和沃尔沃的国际一流研发体系，以及分布100多个国家、2235个销售服务网络。吉利收购沃尔沃之后，在沃尔沃独有的 SPA 平台上孵化出了 CMA 平台，造就了领克和极客的诞生，成功拜师学艺。这是中国民营企业收购跨国品牌的首个成功案例，是中国企业在2009到2010年海外并购浪潮中的缩影。这场并购潮为中国往后10余年提高并购成功率提供了宝贵经验，提高了中国企业公司治理水平，推进产业升级。客观来说，这是4万亿等经济刺激政策做出的贡献。如果故事就到这里结束，实在是一个令人振奋的结局。但可惜的是，在计划推进的过程中，四万亿逐渐失控了。在第二章我介绍过，政治锦标赛、官员晋升与 GDP 增长挂钩，各地开始层层加码，在经济刺激计划上展开竞赛。浙江1万亿，上海1.1万亿，河南1.2万亿，辽宁1.3万亿，重庆1.5万亿，广东2.3万亿，四川3万亿，云南3万亿。在四万亿出台一个月的时间里，各省市的刺激计划总额超20万亿，爆发的信贷通过基建流入房地产和钢铁、水泥等重工业，原本为了化解产能过剩的政策，反而形成了更大的产能过剩。产能过剩，简单来说，就是物品生产能力大于社会需求的状态。重工业生产一旦进入产能过剩的状态，就很难逆转。产能过剩会引发产品价格下跌，导致企业亏损、破产、员工失业，社会需求进一步下降，让经济陷入恶性循环。可能有人会说，根据市场需求调整生产能力，维持供需平衡，不就解决了吗？问题是，需求下降时同步降低生产能力，意味着关停设备，但很多工业产品设备一旦关停，就意味着报废，整个厂的投资毁于一旦，比如钢铁和玻璃。以钢铁行业为例，把铁矿石或者废钢经过高温加热后成为液态物，使用的设备是高炉、转炉或者是电炉。这些炼钢炉一旦开工，就昼夜不休进行生产，如果停工，钢水在炼钢炉内凝固，对炼钢炉会产生致命危害，甚至报废。2001年2月，年产千万吨级的邯郸钢铁厂发生了一次意外停电，由于天气原因，为该厂送电的输电线路跳闸，厂区全部停电，受此影响，工厂全部高炉断水、断电、断气，并且发生管闸，冷却设备被烧毁，造成炼铁、炼钢、轧钢三大系统全面停产。事故中，部分铁水、钢水落地，钢包、铁包损坏，部分轧钢设备也遭到破坏。根据当时物价估计，事故造成经济损失数千万元。由此可见，重工业想要灵活调整产能，化解产能过剩是几乎不可能的，要么不计损失直接淘汰落后产能，但这需要强有力的执行命令，例如2016年的三去一降一补，要么提高社会需求，例如四万亿和家电下乡。2005年，国家发改委发布关于钢铁工业控制总量淘汰落后加快结构调整的通知，计划在十一五期间我国钢产能控制在4亿吨左右，但数月之后，中国钢铁产能就突破4亿吨规模，国家发改委调整了目标，将限制规模调整到5亿吨。这个新限额恰恰在金融海啸袭来时达到了，钢铁的出口内需全面回落，和产能高峰撞个满
感怀。2009年1到2月，我国钢材累计出口量347万吨，同比下降 53.5%， 全国钢材库存总量达2000万吨，而往年正常水平都在200万吨左右。钢材的总体价格水平已经跌至15年来的历史新低，部分种类钢材价格腰斩就在这时城头债解禁，基建大潮轰轰烈烈地开始了。原本濒临破产的钢企迅速恢复活力，甚至扩大产能。2009年全国钢铁产能来到5.7亿吨，5亿吨产能的限制令成为一纸空文。4万亿制造的庞大需求让钢铁、水泥、光伏等领域中一些本该在竞争中被淘汰的落后产能起死回生，产能扩张更胜从前。但当时间来到2011年，4万亿计划到期退出，国内需求的潮水退去，加上欧债危机造成外需下降，钢铁等重工业产能过剩的问题暴露出来。到2012年底，工业利用率仅有 75.3%， 按照国际通用标准，低于 80% 就是产能过剩，低于 75% 就是严重产能过剩。粗钢产能利用率 74.9%， 已经处于严重产能过剩的状态。2012年一场席卷全国的钢贸危机爆发了。钢贸商是钢铁行业的中间商，钢铁厂生产的钢材不会直接卖给需求方，而是以低于市场价的价格卖给钢贸商，钢贸商一次性将钢材全部付清，然后卖给施工单位或者下一级经销商。但问题是，钢贸商并不是卖掉钢材后立刻就能拿到钱的，一般要等项目竣工验收之后再过一段时间需求方才会支付。所以钢贸商虽然能吃到利润不菲的差价，但回款时间极长，因此钢贸这个钢铁行业的细分行业是个资金密集型行业，资金链一旦断裂就万劫不复。你可能会问，那钢贸商存在的意义是什么？这个模式的好处就是钢铁厂生产出来的钢铁有钢贸商接盘，钢铁厂产多少钢，钢贸商就得接多少，钢铁厂就不用停产了，钢铁厂的风险降到了最低。钢贸商的赚钱逻辑类似于期货，它按照略低于当前市场价的价格支付给钢铁厂，在回款时按照后期市场价收钱，只要后期价格比前期贵，钢贸商就能赚不少钱。过去钢贸商筹钱都是找民间高利贷，利率 25% 朝上。尽管从2005年开始有少量银行愿意借钱给钢贸商，那也都要利率上浮 20% 以上才能审批通过，毕竟这一行的风险太大了。但2008年后攻守之势异也，4万亿解除了银行的贷款规模限制，苦于完成贷款业绩的银行发现了钢贸这个资金密集型行业，求着钢贸商贷款。4万亿带来的基建大潮让钢铁价格不断上涨，有了银行提供的便宜资金的钢贸商们赚得盆满钵满，钢企们有钢贸商兜底的订单不断造新厂扩产能，银行通过钢贸商完成了贷款业绩，三方共赢的局面一切大好。一切暴利的行业最终都会变质，钢贸商们手上的银行贷款多到花不完，钢贸行业变成了融资平台，他们开始炒房炒期货，发放高利贷，做一切可以套利的事情，国企甚至亲自下场借钱给钢贸商。作为信用等级最高的企业，国企一直是银行最青睐的贷款方，国企账户上趴着的大量资金进入钢贸行业运作，带回来巨额利润。在房地产的扩张和基建大潮的推动下，螺纹钢价格一路来到2011年初的5028元一吨，钢贸泡沫来到最高时刻。但此时4万亿计划已经退出，房地产市场开始严厉调控，迅速下行，钢价随之暴跌。但3月11日，日本突发 9.0 级大地震，大海啸让日本位于沿海的三大钢厂全部停产，钢铁外需把国内钢价又强行拉起。但到8月，已经严重过剩的钢铁产业迎来了泡沫破裂的时刻，螺纹钢价格一泻千里，钢贸商爆亏。2012年中旬，规模2000亿的上海钢贸市场爆雷，钢贸危机蔓延全国，超10人跳楼自杀，300多人入狱，700多人被通缉，钢贸行业坏账近100亿美元。钢贸行业破裂的背后是产能过剩的危局，由于无人接盘钢铁，钢厂开始亏损，钢铁行业面临产能过剩导致的螺旋下跌困境。同时由于世界经济复苏放慢，我国经济增速再次回落，在这样的历史背景下，基建城投再次成为主角。城投债虽然在2009年解禁，但地方政府的违规担保承诺让国务院和发改委在2010年做出限制，规范城投公司发债行为，让2010年和2011年的发债规模仅在2506亿和3100
155.6亿的水平。2001年，云南鹿投、上海申鸿等城投公司发生债务违约，只付息不还本，让市场意识到城投债并不是真正的优质资产。政策限制和市场质疑，让2009到2011年的城投债带着镣铐走路，发展缓慢。但到2012年，发改委同步放松对企业债的审批条件，高速公路等有真实现金流的产业公司、建设地铁轨道的公司都被银行加上白名单，放松发债条件。为了更顺畅地引导资金进入基建领域，2012年年底的中央经济工作会议指出，城镇化是我国现代化的历史任务。有了政策指导后的城投债正式进入狂奔时代。2012年，城投债发债规模8692亿，2013年1.09万亿，2014年1.69万亿。伴随着城投债的狂飙，高铁、地铁、保障房等基建项目快速消化过剩产能，但再次造成更大的产能过剩。同时，一带一路项目横空出世，通过培养外需来消耗过剩产能。许善达的和谐世界计划在提出5年后终于落地，但此时我们对产能过剩问题的解决思路依然是猛提需求来消化。产业结构的畸形和落后产能的质量较差两个根本问题依然没有解决。在一轮又一轮的经济刺激下，经济结构失衡的问题被高速的经济增长掩盖。那时还没有人知道，一个金融系统的刺客将随着城投债进入爆发期，同频扩张。钢贸危机中国企的资金运作就是它的初次亮相，是它让城投债的隐性债务走上不归路，是它造就了恒大2万亿的债务，它就是影子银行。